在高雄的 K7 厂排放污水事件之后，日月光首度召开股东大会，那么厂外警力为了避免冲突也增加不少人力进行警戒。日月光是回应明天结束了连续试车之后，环保局就会把结果交给专家学者评鉴，如果过程顺利，预计最快七月底之前就可以复工。至于下半年的营运，预期高阶封装市场需求强劲，产能会维持满载。